海基诺的 MNF 这款硅脂呢，15天的测试结束了。我们简单总结一下，这款硅脂的成绩出来之后啊，从表格上就能看出来明显的这个偏科现象。我们把 CPU 和显卡部分呢分开来说，先说 CPU 部分，在红米记的这个锐龙的 5800H 上，这款硅脂衰减的非常厉害不管是 CPU 还是显卡都出现了近乎崩溃的温度衰减。性能模式下呢 ，CPU 从70瓦衰减到了只有50瓦。连均衡模式下的 CPU 都跑到了97度，但是呢，它在拯救者的 Y9000P 的 12900H 上呢，虽然初始功率都没有跑满100瓦，上来就只能跑到84.7瓦，但是15天测试下来呢，功率却只下降了1瓦多一点，甚至在均衡模式下呢，竟然测出来了一模一样的成绩。林克的这个 1200P 上也是衰减了大概7度，但是它的上机温度比7921低了大概3度。15天的测试之后它的温度是比7921呢低了3度，在台级 CPU 上可以说是没有衰减，测出来几乎一模一样的成绩。最近呢，北方的暖气降温了，我们校准测试的时候特意是开了空调，把室温都校准到26度多点呢来做测试的，应该在环境温度这个变量上控制的还算比较准确。反过来看显卡部分，只有红米记上的这个3060衰减了大概3-4度。拯救的这个3070和台式机的3080都是只有1度左右的温度上升。参考之前7921和7950的数据大概可以理解为没有衰减。红米记的衰减呢确实有点多，我们这个最后再单独说。这个成绩出来之后看上去貌似很乱，但其实还是有规律可循的。围绕这个规律的核心应该就是这个硅脂的参数决定的。MNF 这款硅脂它的导热率只有3，但同时它的热阻也非常的低，只有0.005。这种低热阻型的硅脂它的一个特性呢，就是它用的填料都非常的细腻。这样做的优点呢，就是它的热阻会控制得非常的低。但是它的缺点也有，就是导热率也会变得很低。那么对应到我们电脑的这种应用场景下，只有压缩到非常薄的时候，才能发挥出来它这个低热阻的优势。如果散热器不能够提供足够平整的紧密的贴合，硅脂的厚度呢又比较大，那么这时候呢，它的效果呢就会打折扣。比如这个红米记的锐龙版 CPU 的衰减呢非常厉害，显卡也超过了正常范围的衰减。那么这个问题我们从拆解的核心图片上也许就能找到答案。通过这几个图片的对比来看，红米记的这个散热器的贴合度应该是这几台电脑里最差的一个。当然也不能说绝对排除掉我个人的这次手工操作安装导致的某些偏差。反观这个 Y9000P 的显卡核心的硅脂压痕，中间的硅脂接触的部分的面积比红米记还要大一些的并且还大不少。当然台式机 CPU 和3080的核心贴合度是更好的，硅脂的压痕呢是更加的均匀，更加的薄。上面这一堆说的还是有些乱了，我们最后呢再几句话来总结。这是一款性价比非常高的导热硅脂，和我们店铺之前一直在售卖的那个淘西5288，就是蓝色的那款硅脂非常类似的特性，属于是对应用场景比较挑的硅脂型号使用场景不合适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这个性能非常的一般，衰减的还比较快。比如现在的这种移动核心的笔记本的 CPU， 还有就是散热器贴合度不够好的芯片上，但是在合适的应用场景下，它的性能呢是非常优异的，耐久也非常的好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特点，它的价格非常的实惠。当然更广阔的应用场景应该是工业级的应用，和淘西出货量很大的那款5026应该是性能取向非常相似的硅脂。好，那么最后我们又给这几台电脑呢彻底清灰之后，又涂上了淘西的5888，并做了校准测试，展开了我们下一个15天的烤机之旅。觉得我们的视频还不错的话呢，给我们来个一键3连，会对我们有非常大的帮助。好，这期视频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目前开通了速卖通店铺，有时间的话呢，欢迎大家来逛一逛。感谢你的观看，我们